近期，我们星空传媒频道接到1亿米粉丝投稿，据称去年9月份，他在推特上收到1亿米异性的交友消息。认识这位异性朋友过后，这位从事美容行业的女士分多次把钱借给网络男友个人开支，最后网络男友教她玩数字货币，短短数月，这位女士先后在他身上花费80万美金。事后，女士被身边人劝醒，报警维权后，竟发现她所谓的男朋友竟然在柬埔寨金边。诈骗分子知道后，竟持枪威胁她，猖狂至极。关注我，加入星空传媒媒体频道。